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今夜笑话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为什么鱼不会唱歌？因为它怕跳音。二、为什么奶酪不跑步？因为它总是会起司。三、为什么闹钟不吃饭？因为它靠零食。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为什么鱼不会唱歌？因为它怕跳音。各位亲爱的听众，今天我们来探讨一个深奥却又引人发笑的问题：为什么鱼不会唱歌？因为它怕跳音。这句话在表面上看似一个简单的玩笑，但其实它蕴含了丰富的生物学、物理学和音乐学知识。首先，从生物学的角度来看，鱼类是不会唱歌的，因为它们没有像哺乳动物那样的声带结构。鱼类的沟通方式通常是透过身体的震动、颜色变化或是释放化学物质。所以，如果你看到一条鱼在水中开口合口，它可能只是在呼吸，而不是在练习音阶。再来，从物理学的角度分析，水下的声音传播方式与空气中大不相同。水是一种密度较大的介质，声音在水中的传播速度比在空气中快得多。这意味着即使鱼类能够发出声音，那些声音的传播也会因为水的特性而有所不同。所以，鱼如果真的想唱歌，它们可能需要一套完全不同的音乐理论来适应水下的声学环境。最后，从音乐学的角度来看，跳音是指音乐演奏中不希望出现的音高突变，这通常是由于演奏者的失误或是乐器的问题所导致。当然，这里的跳音是一个双关语，它既指音乐上的失误，也暗指鱼类的跳跃行为。这个笑话就像是一条活泼的小鱼跃出水面，给我们带来一瞬间的惊喜和欢乐。总结来说，鱼不会唱歌的原因是多方面的，从生物学到物理学，再到音乐学，都有其科学根据。但是，这个问题的真正魅力在于它的幽默感，它提醒我们，即使是最严肃的学问，也可以通过一点创意和幽默来让人们微笑。所以，下次当你看到一条鱼在水中悠游时，不妨想象它正在默默地练习它的水下协奏曲，只是小心翼翼地避免那可怕的跳音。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为什么奶酪不跑步？因为它总是会起司。好吧，这个问题真是考验了我的幽默感和专业知识。首先，这句话是一个双关语，英文中的 cheesy 一词既可以指起司的味道，也可以形容某些事物或笑话低劣、俗气或者过于老套。所以，当我们说奶酪不跑步，因为它总是会起司，我们实际上是在开一个关于奶酪的玩笑，暗示它因为 cheesy 俗气，而不是 cheesy 起司味而不跑步。从专业的角度来看，奶酪当然不会跑步，因为它是一种乳制品，由牛奶或其他哺乳动物的奶经过发酵制成的食品。它没有腿，也没有意识，自然无法参与任何形式的运动。但是，如果我们从奶酪制作的过程来看，它其实经历了一种运动，在发酵过程中，乳酸菌会活跃起来，转化乳糖，产生乳酸，这导致奶酪质地的变化，可以说是在微观层面上的一种活动。再从文化的角度来看，奶酪在世界各地的饮食文化中都占有一席之地。从意大利的帕马森到法国的布里，从荷兰的高达到希腊的菲达，奶酪不仅是许多美食的重要成分，也是许多笑话和幽默故事的灵感来源。这个笑话可能就是某个爱开玩笑的奶酪爱好者在享受他们的奶酪拼盘时想到的。总之，这个笑话是对语言的一种俏皮运用，同时也提醒我们，无论是在科学还是在日常生活中，总有空间给予一点幽默，即使是关于奶酪这样的普通食品。而且，如果你的奶酪真的开始跑步了，那可能是时候清理一下你的冰箱了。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为什么闹钟不吃饭？因为它靠零食。各位亲爱的学生和历史爱好者，今天我们来探讨一个深奥而又引人发笑的问题：为什么闹钟不吃饭？答案是因为它靠零食。这个玩笑话不仅展示了语言的巧妙，还隐含了对于时间管理工具的一种文化诠释。首先，让我们从字面上解析这个笑话。在中文里，靠零食与零食谐音，这是一种语言游戏，也就是所谓的双关语。闹钟作为一个不需要进食的无生命物体，自然不会需要食物来维持运作，但是它确实需要一种食物来保持其功能，那就是电力或者是机械上的定时装置。这里的铃指的是闹钟发出的铃声，而零食则是一种比喻，意味着闹钟已发出声响为其生存之道。进一步来说，这个笑话也反映了人类对时间的掌控欲。自古以来，人类就试图通过各种方式来测量和管理时间。从日晷、水钟到沙漏，再到现代的机械闹钟和数字闹钟，这些时间管理工具的演进，
不仅仅是技术进步的象征，也是人类文明进步的见证。而这个笑话中的闹钟，就像是一位不知疲倦的时间守护者，它不需要食物，不需要休息，只需靠着临时及定时发出的铃声来唤醒或提醒人们。它的存在，让人们能够更有效地安排生活和工作，从而在忙碌的现代社会中保持秩序。最后，这个笑话也提醒我们，即使是最严肃的历史或科学探讨，也可以通过幽默和智慧来让学习变得更加有趣。毕竟，历史不仅仅是过去的记录，它也是活生生的故事，能够启发我们的思考，甚至是带来一丝丝的欢笑。所以，下次当你的闹钟铃声响起时，不妨想一想，这个小小的时间守护者是如何靠住它的零食，也就是那不断的铃声，来维持它的生命力。而我们也许可以从中学到如何更好地利用和珍惜我们的时间。总之，这个笑话虽然看似简单，但是其中包含的深意和幽默感值得我们深入思考。希望今天的分享能让你们在笑声中收获知识和启发，也欢迎大家在留言区分享自己的想法和问题。最后，让我们一起用幽默和智慧探索这个充满奇妙的六度世界吧。谢谢大家收看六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